幸福克罗埃西亚之旅的第八天，所以来到了奥地利跟斯洛文尼亚旁边的边界小镇。这边属于奥地利，我们等一下会去潘多拉奥内的部分。这边右边种了一整片都是葡萄，所以奥地利的咖啡、葡萄，都非常蛮有名的部分。但是比较 popular 可能还是在南法吧。请参观幸福南法。